是凌晨4:30，我们晚了一个半小时。那这一棵是圣诞树啊。钥匙有没有收好？我们准备进二分锁，因为昨天有留了一个门，要给我们进去。然后两只小黑狗今天又跑出来了。我们昨天有进来看地形嘛？路在哪？因为快要日出了，我们走了一个小时哦。这是教练，6点我查过了，6:16日出。我们从二分锁出发，4:30出发。我也不晓得现在走到哪里了，可是背着重装好累哦。你累了吗？重装比较辛苦，因为我们已经4年没有爬百岳了。从2016年爬完最后一个壁路第33个百岳之后，就停摆了，因为我们跑去环游世界了。然后这4年走了31个国家，最后一个就荷兰，3月15号，疫情爆发，我们就回来台湾了。我们只走了3公里，一个小时只走了4公里，可以。如果一个小时4公里的话，很有希望，今天可以在七彩湖扎营。可是现在因为是刚走，体力还很好，可是后面体力可能会不好，因为这样太重了。累不累啊？好，不累就好。刚刚算错了，我们现在走了2个小时，其实2个小时才走了6K 而已。这里有一个水源，我们决定要在这边，现在是6:30，我们决定要在这边吃早餐，因为这边有水源。吃了早餐之后，还可以在这里刷牙、洗脸，顺便可以休息一下。我们歇在这里吧。教练说他的有10公斤，真的10公斤吗？好像真的有哎，因为啊，难得上来去彩湖，他把单眼也背上来了。教练单眼有多重？哇！碰到落石，这段非常危险。
前面还有一个怪兽。笑一下嘛，笑一下嘛，干嘛臭脸？我想把背包丢了，好重，我已经背了快要15公里了。从早上4:30背到现在。教练加油！现在17:500，单色群，我们到六分熟了。停机坪。你好，已经过了刚刚过了六分锁了，然后现在要往台电招待所前进。那很多人都认为我们今天走不到，我一定可以走得到，而且我还自己背了重装上来。我走到我骄傲，白痴。
现在看到一颗巨木，巨木。差不多了，差不多。这边有两颗啊。这个以前那个丹大林道被砍伐的时候啊，这个都被砍掉。啊，这是硕果子。对。这里还有两颗，这比较小颗。30K。累哦，好累哦，快要挂掉了。12点半。走了几公里？35公里。我刚刚捡了一根棍子给教练，因为他们说这条捷径啊有黑熊出没。我在想，如果碰到黑熊的话，至少手上要有点武器防卫。这个捷径啊，走了会死人啊！你走前面，走了会死人，超累的。而且它路径一定要看清楚，只要没有看到绳子，就是走错了。我们已经2-3次都走到别的路去，有一次还走了很远才走回来，一定要看到有绳子才是对的。有那个水塘，然后上面都有那个动物的脚印，是动物的脚印。他们来这边喝水，应该是山猪。刚刚那草啊，我吞到变安尼，好，这应该是山猪。这里还有巡逻箱。我们两个走到快死掉了，丹大林道啊，唉，这样走了几个小时，2个多小时，你看一下几点？走了2个小时又20分钟，终于走完这6K， 又臭又长，爬得超级累的，啊，终于看到那个山洞了，剩下最后5K 到台电。这是我们今天从早晨四点半走到现在2点半，剩最后5K。终于又回到林道了，唉，往六分锁，你看这边有写，这里这个上面没有写几公里，总之是非常可怕的一段路。我们现在接下来这里的，他一直惨叫，李教练一直惨叫，他一直在那里惨叫。这怎么下去啊？背包太重了，下不去。背包太重，我会失去。好啦，终于回到林道了，没有走错路就是好好的事情。
我们刚刚在上面一直觉得会走错路，因为都没有人。昨天还有人跟我们讲说什么六分锁很热闹，很多人。我们今天经过六分锁的时候都没人，而且我们沿路走过来只碰到两个要下山的，而且他还觉得我们会摸黑，他觉得我们会摸黑到台电了，就看样子应该不会，因为只剩下5K 而已啊，除非这5K 很难走，那我就没办法啦。如果这5K 很难走，我就找个有水源的地方我就扎营了，要不然扎在本坑来的好了。是因为我们现在只剩一瓶水，一定要找一个有水源的地方，要不然扎。刚另外那个隧道那边风太大，我们把外套穿起来，结果走一下下又热了。隧道，这里有一个探访，预计4:30到，还提早到。我们从早上4:30开始走，现在3:45，我们距离台电招待所就只剩下一小小段的路，对，就电塔后面那边就剩下一小小段的路，真的是走得太累了。我们今天走了50。这样50几，刚刚那边是50啊，然后走到那边大概就51了吧。今天总共这样就走了51公里，然后今天我们就不下七彩湖了，因为就算下去也没有用，因为天就黑了。那我们等明天早上再去看七彩湖了。现在山上已经开始起雾。因为是礼拜五，所以山上的人不多，觉得还蛮不错的。那边没有水，所以要自己下来取水。然后他取水的位置在30米下面，所以要走下来拿水。
到六顺山了，因为我们已经走在林线上面了。然后今天天气不是很好，没有，应该是没有展望。可是冷门山都没人爱来，我们两个包场。六顺山2999，我们的第34座白月。今天展望很不错，总共两天走了66公里才到六顺山。哎，好顺哦，666。66公里才到达，这是最艰难的，我们34颗白月当中最艰难的一颗，好累哦。双海桥这里有变桥，因为前一天我们昨天哦前一天的前一天过的时候没有拍片子，所以我们在哪里啊？桥在哪里？我们先找好桥在哪里。这个可以过去啊。等一下，我先看一下桥在哪里。这个可以过去，还没桥在前面。哦，还没啊。不要底下路过。因为我现在补拍那个双海桥的影片，它是有变桥的。之前来，对，之前来的时候它是就是要过河，我们要过变桥。好了，我们顺利回到人间了。那个两天一夜的七彩湖跟六顺山完美结束。